好的，在我们完成了第一种方式以后啊，我们说第一种的这个太土豪了，对吧？我们要来完成第二种方式。第二种方式呢，在完成的之前啊，我们要先把这两台设备停止掉，并且呢，我们不保存配置啊，我们不保存配置，把它停止掉。然后我们把这条线路呢删掉，啊，把这个小方块也删掉，把这个小方块也删掉。那么我们把这条线路也删掉，我们重新连接。我们用 AR1 的0-0连接交换机的10号端口。好了，那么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啊，在这个里边，我们继续来看，先给它启动啊，让它自己后台先去读一下，先启动。然后这两个 PC 依然不变 ，VLAN 号也不变，依然是 VLAN 10和 VLAN 20。在这儿呢，我们需要用 VLAN trunk 或者叫做单臂路由来完成，只有一条线路完成多个 VLAN 之间的通信，2个或2个以上嘛。那么在这个里边啊，我们来看我们的片子上面单臂路由的配置，这些都好办啊 ，IP 地址该怎么配怎么配。然后注意，交换机和路由器互联的这个端口要配置成为 trunk， 这是一定要配置成为 trunk 的。然后路由器的这个端口是要被配置成为子接口的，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配置。首先，交换机的配置，交换机呢，首先要创建 VLAN 啊，你看它创建了 VLAN 100，创建了 VLAN 200，然后再把24号端口配置成为了 trunk， 并且允许所有的 VLAN 通过，啊，并且允许所有的 VLAN 通过，这是交换机的配置。我们来看。好，那么对于这个交换机来说啊，我们的配置呢就已经清空了，因为它再次重新启动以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交换机的名字啊又回到了华为。那么我们首先啊 sys name L2 交换机 L2 switch， 好，先写上这个，然后啊我们既然要划分 VLAN 对吧，至少这2个接口还是要各是各的 VLAN 的。那么我们应该去创建 VLAN， 并且去把端口划进去。VLAN bat 10、20还是这2个 VLAN， 然后 interface ETH 0-0-1 port link type access port default VLAN 10 interface ETH 0-0-2 port link type access port default VLAN 20。好，我们做完了，看一下啊，应该没有什么问题。Display VLAN， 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 VLAN 10里面有一个 antag 的端口是0-1 ，VLAN 20里面有一个 antag 端口是0-2，啊，或者我们用这条命令 display port VLAN active。我们可以看到0-1 access VLAN 10 0-2 access VLAN 20。 OK， 下边我们来看这个路由器和交换机连接，我们在这儿是用0-0-10来连接的，所以说我们要配置0-0-10这个端口。 interface ETH 0-0-10 port link type 这个地方要配成 trunk， 然后 port trunk 我们说过，在华为的设备上面，如果你不敲 trunk allow 的话，那么它就只允许 VLAN 1通过。所以在这儿我们要敲这条命令 port trunk allow pass VLAN all， 就是让所有的 VLAN 都能通过。这样子的话，我们再来看 display port VLAN active。好，那么在0-10上面，哎，这个端口现在变成了一个 trunk， 它呢 PVID 是默认的 VLAN 1，所以 VLAN 1是 antag 的，但是 VLAN 10和 VLAN 20都允许通过，并且打上 tag 标记。啊，这个是我们之前谈到过的内容。好了，那么对于 Switch 2啊，特别是对于这个交换机来说，我们的配置就完成了，配一个 trunk， 2个 access。然后我们来看路由器这侧的配置。首先，路由器你是要创建子接口的
啊，你是要在路由器上创建子接口的。那么路由器的子接口怎么创建呢？就是 interface 什么接口，然后注意后边这是0-1啊 ，ETH 0-1，后边写上点儿几，就是说明这是第几个子接口。一个路由器上可以创建多个子接口啊，一般的情况下，我们的路由器可以创建的子接口的数量是4096个。好，我们来看，打开路由器 ，sys 啊 system， 然后 sysname router interface， 注意路由器是谁？0-0-0 GE 0-0-0，所以说我们在这儿要写 interface G 0-0-0，然后这是物理接口，想进子接口或者说想创建子接口，点1。或者点多少都可以，你看点后边有一个1到4096，啊，你可以创建 sub interface 子接口。在这儿注意，我们的幻灯片上面啊，或者说我们这个片子上面，这是点1，这是点2，然后呢，点1对应了 VLAN 100啊，你看它这个里边是点1对应了 VLAN 100，点2对应了 VLAN 200。注意，通常情况下，我们这个点后边的编号就是你要对应的 VLAN 号，但是你不对应也没有关系，这个不影响，这只是接口标识啊。所以说在这儿我们也采用点1和点2的方式。点1，那么这是第一个子接口啊，这是第一个子接口。然后那么你要去定义一个子接口去跟哪个 VLAN 相关联，命令在这儿 .eq termination VID 多少 .eq termination VID， 注意这条命令后边跟的那个 VLAN ID 10，这才是告诉你这个0.1的子接口和哪个 VLAN 去对应。所以说在我们这儿.eq termination VID 10，这说明这个接口和 VLAN 10相对应，也就是说，在这个子接口上啊，或者通过这个子接口完成处理的报文是带有 VLAN 10的标记的。然后你配 IP 地址去吧，192.168.10.124啊，你给它配一个 IP 地址。然后注意这条命令 ARP broadcast enable。这条命令要打上，默认在华为的设备上一个子接口上是不处理这个 ARP 消息的，啊，所以说当你的 PC 想要去访问的时候，这个 PC 想要去访问这个 PC 的时候，它一定是要什么呢？一定要发 ARP 去解析网关或者解析对方的地址的，一般现在解析的网关。那么如果你的网关接口那个子接口不处理 ARP 消息，那么你就没有办法去回应对方，那么大家就ping不通的，所以说啊，大家就无法通信了。这样子的话，我们要记住，在华为的设备上做单臂路由这条命令不能忽略 ，ARP broadcast enable。好，我们来看这条命令 ARP broadcast enable， 把这条命令敲上，那么子接口的命令就做完了。第一条命令 .eq termination VID 多少，这个是告诉你的一个子接口有一个 IP 地址。最后这条命令在华为的设备上一定要做，啊，如果是其他厂商的设备，看有的要做，有的不需要，默认就是开的，啊，有的厂商默认是开的，华为默认必须要做上这个，否则不生效。OK， 这个就做完了，一个子接口对应了 VLAN 10，还有一个子接口 interface G 0-0-0.2。这个又创建了一个子接口，那么这个子接口应该对应 VLAN 20，那么就是 .eq termination VID 20 IP address 192.168.20.124啊，24位掩码，然后 ARP broadcast enable 也是这样3条命令。啊，也是这样的3条命令，只不过把这个东西换成了20，啊，然后 IP 地址肯定不能一样了。好，做完这个以后，我们来看一下 R1 上面的路由表 ，Display IP Routing Table。注意看
这些东西依然不该管的，我们还是懒得管它。然后我们来看这个地方，我们有一个 10.0 或者说 10.1 的地址配置在了哪个端口上呢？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叫做 G0.0.1。注意，路由器会拿一个子接口啊，看这个是 0.2， 路由器会拿一个子接口当一个逻辑啊，或者说当一个物理端口来对待的。一个逻辑端口和一个物理端口其实它是一样的，在路由表里面的地位啊。你是逻辑端口，那我就发向逻辑端口，或者叫子接口。好了，那么在这样的做完了以后，我们来看看路由器啊，或者说这个 PC 之间能不能拼通呢？好的，依然是可以通信的，啊，依然是可以通信的。我们 tracer 它一下，192.168.1.20.100，我们 tracer 它一下，看第一跳指向了 10.1， 第二跳指向了 20.100， 到了。也就是说，它首先到了这个 AR1， 然后到了这儿。啊，这个路径是上去，然后再下来啊，这样一个顺序。好了，我们最后总结一下这个单臂路由啊，或者叫 VLAN trunk 的这个配置。首先，第一步啊，配交换机 display port VLAN 啊，我们来看，对于交换机来说，连接 PC 的端口该配置成 access 还是配置成 access 啊？如果你有其他的交换机跟你共享啊，那么你要把它配成这个 trunk 也无所谓，但是要注意的是这一点，连接路由器的端口一定要配成 trunk 啊，这个是交换机上最主要的地方。然后你的 trunk 原则上应该是允许所有 VLAN 通过啊，当然你也可以去限定某些 VLAN 能过，某些 VLAN 不能过。好，这是我们的交换机配置。对于路由器来说，其实非常简单 ，display current interface。current config interface， 对于路由器来说非常简单，我们只需要在0.0的基础上建立2个子接口就可以了。在这个位置上啊，你可以看到我们在0.0上是没有做任何，在这个物理端口下没有做任何配置，只在子接口下去做配置，创建2个子接口，每一个子接口对应一个 VLAN， 用 .eq termination 这条命令来对应。然后配 IP 地址，然后在这儿华为的设备有一个特殊的就是 ARP Broadcast， 啊，把这个打上，两边都这么做就 OK 了。同样，你的通信是通过路由器上边的这个看直连路由来完成的，啊，是通过直连路由来完成的。好了，这个是我们的第2个解决方案啊 ，VLAN 之间互访的第2个解决方案叫做单臂路由。我们休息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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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下。